大家好，我是安然若风。今天的视频教程教大家织这款适合在沙滩和空调房使用的超漂亮的大披肩。我在钩这款披肩的时候，用的是10毫米的钩针，然后用的是这样的线。这线真的是特别漂亮，但是非常难用。你钩的时候一直都找不到你的针脚在哪儿，所以我做教程为了讲解清楚，那么我就用普通的4股线。然后用相配的6.5毫米的钩针。如果你要钩的时候呢，我建议你选择更细的线，3股或者2股，然后根据你选择的线来选择你的钩针。那么就是你的线越细，钩针越粗，它钩出来的镂空效果就越强。然后另外就是千万不要选含羊毛的线，因为是夏天用会很热。那么我们开始，首先起头，右手握住线头，左手3根手指。右手把毛线从手指后面绕过来，压住前面这节毛线，然后压在下面的部分拉过来，然后从下面穿回来。我们把穿回来的部分拉出来，钩针穿过这个环儿，然后拉紧毛线，头就起好了。然后我们首先织6个辫子针，辫子针织法是钩针勾住线，穿过钩针上的环儿，这就是一个辫子针。钩针勾住线，穿过钩针上的环，2个辫子针，总共织6个。6个辫子针织完，我们找到第一个辫子针，把钩针穿过去，然后把毛线勾回来，然后再穿过钩针上之前这个环。那么这6个辫子针就形成了一个圆环。接下来我们先织4个辫子针。钩针勾住线，穿过钩针上的环，1个、2个。这4个辫子针我们看成第一个长针。那么接下来我们还要再织6个长针。长针织法是钩针绕2次线，1次、2次，然后把钩针从这个圆环中间穿过去，把线勾回来，勾住线，穿过钩针上的前2个环，勾住线，再穿过钩针上的前2个环。勾住线，再穿过钩针最后2个环，这就是一个长针。我们之前这个长针算1个，然后这算是第2个，我们总共要织7个。我们再讲一遍长针，钩针绕2次线，1次、2次，然后从这个环里穿过去，把线勾回来。钩针上有4个环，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勾住线穿过接下来2个环，勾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就这样，我们总共加上最开始这个辫子针组成的长针，我们要织7个。这7个长针我们看作第1行，然后要织第2行，我们先织5个辫子针。这5个辫子针我们看作1个长针外加1个辫子针，然后把它转过来。接下来我们在第1针的位置，就是你看这5个辫子针不要管它，然后第1针是前1行的最后1针，在这个 V 字这2条线组成的 V 字下面织2个长针，还是钩针绕2次线，然后从这个 V 字这2条线下面穿过去，把线勾回来。钩针上有4个环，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勾住线穿过接下来2个环，再勾住线穿过最后2个环，然后同样地方再织一个长针。接下来2针各织一个长针，都是织在这个 V 字下面。然后在接下来这针的位置，我们要织2个长针，2个辫子针，再织2个长针。那我们先织2个长针。这是1个，同样的地方再织1个。然后织2个辫子针。然后还在刚才这个地方再织进2个长针。1个、
个。我们在这一针上织了一个这样的形状，然后中间这个圈呢，就是我们这个披肩的中心，这个两边要织成对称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往下2针各织一个长长针。最后一针，也就是这个辫子针，4个辫子针的第4个辫子针最上头这个，我们不是把它看成一个长长针吗？那么就把它当最后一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要织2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和1个长长针，就跟开头这样的。开头你看，这最开始5个辫子针，我们当成了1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然后这要织2个辫子针，这面是对称的。我们先织2个长长针，在最后这针里。对这个地方。就是你可以把它织到这个 V 字下面来，也可以嫌麻烦的话，直接织到这个洞里来，出来效果是一样的。这是1个长长针，2个，然后1个辫子针，再织1个长长针。你看这个，它现在已经开始有披肩的基本形状了。那么下一行其实跟我们这行差不多。首先还是5个辫子针，这5个辫子针看成1个长长针加1个辫子针。5个辫子针织完转过来，然后同样第一针的位置，我们织2个长长针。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每针织1个长长针，这辫子针空过，不要管它。然后我们每针织1个长长针，一直织到这个中心。环里头织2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再加1个长长针，还是跟开头这地方一样，要对称。1个，2个，然后1个辫子针，再织1个长长针。可以看一下它现在的样子。那么下一行呢，其实跟这行也是一样的。首先还是5个辫子针，这5个辫子针我们看成1个长长针和1个辫子针，然后把它转过来。那么接下来还是一样，第一针织2个长长针，
绕过这个辫子针，再接下来每针织一个长长针，一直织到这个中间的位置。中间这3个辫子针地方跟前一行一样，还是2个长长针，3个辫子针，再加2个长长针，1个、2个，接下来织3个辫子针，然后再织2个长长针，1个、2个，接下来就又是每针织1个长长针，然后一直到最后一针的位置。那么我们还是跟之前一样，在最后这个环里头织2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再加1个长长针。我把这行织完。接下来最后的位置，我还是直接在这个环里织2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再加1个长长针，1个、2个，1个辫子针，再织1个长长针。接下来的每一行都是一样的，我们开头的时候起5个辫子针，相当于1个长长针加1个辫子针，然后在第一针的位置织2个长长针，接下来每针织1个长长针，一直织到中间这个环，中间这个环织2个长长针加3个辫子针，再2个长长针，然后就是这边每针织1个长长针，一直到最后一针那个环里头。我们织2个长长针，1个辫子针，再加1个长长针，就这样一直织到你满意的长度。这是它的一个优点，就是你可以织任意尺寸，然后你也可以中间换颜色。对，我讲一下换线吧。临时决定加课，相当于学校拖堂。正好，那我就换这个颜色的线，不要嫌颜色搭配难看，因为我只是讲一下方法。那你看最后我不是织最后一个长长针吗？我往回退一步，那我现在织最后一个长长针，钩针过来正常织长长针，钩出线穿过前2个环，钩出线穿过接下2个环，剩最后2个环的时候我们不要用这个线了，那么我们用我们要换的颜色的线让它勾过来。然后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用这根线开始织了，然后转过来，转过来的时候我们可以把，你要换线这段线你就剪断了，我就不剪了，就把它并到你这个旁边来，然后我们钩长长针的时候，这不是第一针吗？穿过去以后，把这2条线的线头并到旁边，这样子的话织在里头，一个藏起来好看，一个它也比较紧，不容易拖出去。那我们就正常织我们的长长针。然后就这样，反正你这样子织一节，你就可以把这个多出来的剪断了。你觉得它比较紧，不会拖出来之后，然后你也可以像如果不长的话，把它完全都藏进去。就这样，你就可以设计成不同颜色搭配的，然后也可以单色，就一个颜色这样子织到底，然后非常简单。这个的话手快的话，1个晚上差不多就能织完。就这些吧，希望大家织得愉快。